圆形的，嗯，对。然后土耳其人吃法是，就是它会卷起来。啊，是哦。哎、欸，我也是，我卷起来。然后中间可能再夹生菜，他们因为随餐都会附沙拉，就是夹在里面。原来是这样吃哦，因为我第一次不知道，你就 ASMR 一下。好好吃哦，没有就要吃给你看。那你要给大家听。好好吃哦，嗯，好，然后呢？嗯嗯，因为我在土耳其玩的时候，我也有点过 Pide， 因为土耳其菜是世界，他们自己说啦，世界有三大名菜或者是三大菜系，好、哦，三大菜系、嗯。那其中第一个是中国菜。嗯，第二个是法国菜，我觉得是法国。那第三个他们就说是土耳其，真的是他们的味道，在很多中东国家你都会吃到这个味道，甚至连味道，对对嗯，然后甚至连意大利都会吃到一些他们的味道，因为 土耳其的橄榄油其实也是蛮有名的嘛，对不对？对。然后土耳其人都，其实我觉得地中海国家都很妙，每一个都会说我们国家的，他都在比谁的橄榄油比较好，超有趣的。那你真的吃得出来橄榄油的差别吗？老实说，吃不出来，就是油吗？就是油，对啊，就是油，对啊。哦，那我想问一下啊，因为其实土耳其还有另外一道很大家很常看到的料理，就是那个大肉串，然后在那边一直旋转，在那边烤。什吗？不知道、欸、他们的那个肉切下来看起来就不是一片片叠出来的，就是对整片好像就是、那个它其实是合成肉的，应该自己会做吗？你会做土耳其菜吗？家常菜，可是外面比如说那种沙威玛还是要去餐厅。对对对对。那像那种沙威玛，它其实是一层瘦肉，嗯、然后再一层肥油，再一层瘦肉，然后一层肥油。